你先把眼睛闭上。我一般的眼泪，每段回忆都会把心撕碎，伤心能自醉，不想清醒被摧毁。难道这一生的机会都已经作废？爱已面目全非。我不会再强迫你了，我要让你心甘情愿地成为我的新娘。无论是星辰消失，还是宇宙灭亡，我雅鲁都会等着你。等到你心甘情愿的那一天。哦，对了，你上次的伤现在怎么样了？这点小伤不到300年就痊愈了。说的可真轻巧啊，这300年都够我们人类投胎转世好几次了。这大明朝风起云涌的，不过也就300年的时光，对你来说好像也就是眨眼的事情啊。可是小野，我想你的每一天都过得很漫长。小野，这个拥抱我足足等了1000年。你知道吗？孤独的感觉就像药一样，如果你一直吃它，并不会觉得苦涩。但是当你停下来，尝过糖的滋味，那么它就会变得更加苦涩。小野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这外面到处都是阳光，你出去就是死啊！我有符卡，我可以带你出去。糟了，我的符卡都用光了，怎么办呀？小野，我没事的，你在这里等我。不行，你不能出去，你出去就是死。我宁可死，也不会做缩头乌龟，更不会让我的女人受伤。对了，我在上朝的时候，小上苍交给我一套神功，那个威力很大的，我出去对付他们，你在这里等我啊。小野，你的法力什么样我心里很清楚，我不会让你去冒险。保护我的女人是我的责任。